子呢，我们拿一块深褐色的土，大小呢比照这一个50元的硬币。那我们拿到这个土，搓一点水，搓成长形的，然后两头尖。两头尖的话，你可以先用手把它捏尖，再搓长，再搓长。然后这一头这一边的弯起来，变成它的脖子。这边弯下来，变成它的后脚。然后放在工作板上面压扁。那你这一头往下拉，变成它的后脚；这一头往上拉，变成它的脖子。然后放在这个工作板上面压平，因为我们做的是浮雕式的平面的。那如果有一点裂痕，沾一点水。这个后脚呢，你大腿跟小腿要分出来，小腿再搓细一点，沾一点水呢，再把它捏细一点。然后用工具把这个膝盖压出来，压出来以后往后，这样有动态。然后再把这个它的脚掌捏出来。然后它的前脚一样，搓一根很像棒球棒，粗细，然后这个膝盖压出来，压出来以后呢，这边捏扁扁的，扁扁的比较好粘住，再粘在这个肚子这边，然后这个脚掌这样子弯出来。这两只比较，就是在它的右边的那一边的脚比较小。那我们现在就是沾一些水，把它粘住。这个要拿起来，把它粘住。粘在它这个后面，这个压扁，把它粘住，粘在它后面。然后它这个脚掌也是都要抓出来。它尾巴搓一条长长的，那中间最细，然后这边因为有一些毛毛的，所以变得比较粗。然后你沾一些水在这个屁股上面，然后再用那个竹签把它压进去，压有一个洞没有关系，这样子一个幅度。这是它的尾巴。的头搓着像跟这个10块钱的铜板比比看，比差不多。然后你搓圆以后，搓成椭圆形，搓成椭圆形，搓成椭圆形。这个地方压凹，它眼睛压凹，然后剪嘴巴。下面比较小，上面比较大，这个尖尖的要把它整理出来，上面的大一点，下面的小，上嘴唇比较大。然后这个鼻子哈，鼻孔用这一支，我钻了一个洞压起来，钻了一个洞压起来，挑起来，这样感觉它有气息在。然后再往这个地方粘住，然后粘住的时候这边要压凹，然后把它粘上去。这个是驴，不是马。驴的脖子稍微长一点，然后身体比较矮小。
块黑色的土，有一点厚度，那你搓成这样子，有一点像那个壶，那个挂壶，那个月亮形的。然后你这个地方沾水，从这个顶端，它的头顶，一直到背这里，给它粘住了，压粘住。粘住以后，你用这个竹签把它交接的地方压紧，让它粘得更牢靠。如果你方便的话，拿起来这一边再压紧，这样子才保证它粘得很好。用剪刀剪，这个如果太粗的话，修一下，让它尾端尖尖的比较好看，让它尾巴尖尖的比较好看。然后纹路不够，这个是毛嘛，头发是毛，所以再补一下纹路。2个小圆球形做耳朵，它的耳朵是水滴形的，水滴形就是尖尖的，这样捏起来就是这样子。再一次捏起来就是这样子。用竹签把这个含住，把这个耳朵含住，然后往这个它的位置这样插进去，然后旋转一下，拿起来。2个小的白球做眼珠，白眼球、黑眼珠。舌头给它也是跟耳朵有一点像，这样含住，用牙签含住了以后呢，拿起来，往它的嘴巴这样里面扎进去，牙签旋转一下，拿出来。马蹄呢，4只马蹄，我们用一个小小的黑色压扁，然后把它包起来。包起来，太多的话呢，有一点厚度的话呢，从后面剪掉，从后面剪掉。那这是马蹄，给它有一点颜色比较好看。这个眼睛呢，给它点一些黑色的眼球，不要画一个圆圈圈啦，就这样点开来。这个眼光给它点一些白色的光芒，那这个也是用一些白色的指甲。那这个白色的奇异笔没有白色的，我们可以用那个立可白代替。本书的第63页跟64、65有教那个驴子的做。这本书的后半段呢，我们是挑选那个神的创造物，很原始的、很独特、美丽可爱的动物，不是后来人类在配种的那一种哦，都是很原始的。教导怎样去捏塑。你把做好的动物呢，你可以粘磁铁啊，或者别针啊，做装饰。那我们是把它设计在这个瓶瓶罐罐回收的瓶瓶罐罐上面，那你再给它贴上一些经文。这个鸵鸟是从哪里出来的经文让小朋友看到了，让每一个人看到了都知道这是神所创作的，可以使用的器皿